在《甄嬛传》中，果郡王是无数女子的春闺梦里人，而浣碧靠着小象事件的败露，成功嫁给了果郡王。但其实，在小象事件之前，浣碧就曾向皇上表明自己喜欢果郡王，却因为甄嬛的阻止而不了了之。那么，甄嬛当时到底为何要阻止浣碧？今天让我们来聊聊其中的缘由。首先，当时的时机不适合，浣碧向皇上表明自己喜欢果郡王。那时，祺贵人去了冷宫，眉庄产后血崩而亡。一下子，皇上身边突然少了2个可信人，于是皇上的眼睛又开始到处扫描，想再选几个可信人冲入后宫。一次，皇上在永寿宫和甄嬛聊天，谈笑间聊到了那嫔妃的事儿上，而站在甄嬛跟前的浣碧自然而然的就被盯上了。只见皇上说了这么一句话：若真这么大方，朕今日就娶了浣碧去吧。臣妾的陪嫁丫鬟就剩浣碧一个了，皇上也要多爱吗？正因为是你的亲信，朕才不会薄待她。就和你当年一样，封为常在如何？就封为喜常在吧。浣碧听完皇上这句话以后，吓得连手中的木盘都跌了，赶忙跪在地上叩头婉拒。皇上听见浣碧的拒绝，感到纳闷，哪有宫女不想当小主呢？于是询问浣碧缘由，而浣碧说了这么一句话：奴婢有罪，奴婢已经有心上人了。其实拒绝皇上的理由有很多，比如只想一直跟在甄嬛身边伺候甄嬛，暂时还不想嫁人之类的。可浣碧偏偏说自己有心上人了，很明显这里浣碧已经动了想让皇上把自己赐给果郡王的心思。然而皇上一听浣碧有心上人了，便兴致勃勃地询问是侍卫还是太医。你有心上人了，侍卫还是太医？你告诉朕，朕成全你们这段姻缘。可见在皇上心里，浣碧只能配侍卫和太医这类身份的人。而如果此时浣碧贸然跟皇上说自己喜欢的人是果郡王，皇上不一定会把浣碧赐给果郡王，因为身份差距实在是太悬殊了。况且就算皇上同意把浣碧赐给果郡王，那也要问问果郡王本人的意思。而甄嬛知道果郡王心里一直爱的人是自己，他必然不会答应这门亲事。皇兄，恕臣弟不能纳浣碧姑娘为福晋。臣弟在很多年前曾经遇到过一个女子，和她两情相悦，后来虽然分隔千里，不能结为夫妇，但在臣弟心里，她才是唯一的妻子。这样一来，浣碧想嫁给果郡王却没能如愿，这事儿就会在宫里传开，很容易就会被有心之人拿去做了文章。于甄嬛而言，可能会说甄嬛管教下人无方，连浣碧一个小小的丫鬟都敢觊觎果郡王这样的皇亲贵胄，严重点甚至可能会说是甄嬛有意利用浣碧来勾引果郡王，从而达成某种不可告人的目的。可见甄嬛居心叵测。而对于浣碧自己而言，这件事儿传开以后，浣碧的清誉也就被毁了，日后想再嫁个好人家就很难了。所以此时绝对不是个向皇上表明喜欢果郡王的好时机。其次，甄嬛阻止浣碧说出心上人是果郡王，也是不想浣碧受委屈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就算果郡王没有拒绝这门亲事，按照浣碧的身份，只能以侍妾的身份嫁过去。而甄嬛作为浣碧的亲姐姐，对浣碧是有感情和责任的，她不想浣碧受这样的委屈。到底是你的背后。浣碧的身世，将来若有机会，我一定给她指个好人家。这些年，我与浣碧也是情同姐妹，必不会亏待了她。讲到这儿，或许有观众会问，那为什么之后在宫宴上，皇上给浣碧和果郡王赐婚，浣碧就可以用钮祜禄家2小姐的身份嫁过去，此时却不行呢？那是因为这2次的情况大不相同。在小象败露事件当中，皇上以为浣碧和果郡王是两情相悦，且果郡王更是钟情浣碧7年，最后皇上能同意让浣碧以钮祜禄家2小姐的身份嫁给果郡王，很大程度上是看在果郡王的面子上的。
皇上觉得果郡王不会想让自己钟情多年的女子只能做自己的侍妾，所以这才封浣碧为钮祜禄家的二小姐。而此时的情况只是浣碧单恋果郡王，莫说果郡王不同意娶浣碧，就是果郡王同意了，以浣碧现在的丫鬟身份，必然只能嫁过去给果郡王当侍妾。若说浣碧和果郡王真的是两情相悦，身份上的事儿倒也不必过于讲究，只要两个人能在一起就很圆满了。但甄嬛很清楚果郡王不喜欢浣碧，那么婚后肯定也不会待浣碧有多么亲近。而恩宠二字不仅在后宫是最为重要的，在王府之间同样重要，毕竟谁也不知道日后果郡王的府里还会娶多少人进来，在浣碧的上头可能还会有福晋和侧福晋。如果浣碧真的以侍妾的身份嫁过去，又不得果郡王宠爱，长此以往在府中哪儿还有立足之地？所以为了不让浣碧日后在王府中受委屈，甄嬛也是要阻止浣碧此时向皇上表明自己喜欢果郡王的。除此之外，甄嬛阻止浣碧向皇上表明自己喜欢果郡王，也是有自己的私心在的。毕竟甄嬛和果郡王那可是真爱，只是逼于无奈才分开。然而缘已尽，情却难断。最后在皇上赐婚果郡王和浣碧的时候，甄嬛明白木已成舟，再也不能更改了，可心里还是忍不住难受，于是一杯接着一杯，想用酒水来消磨心中的酸涩与苦楚。可见爱情是这世间最不能同人分享的东西，即使那个人是自己的亲妹妹。这双手，这个人，从此都归浣碧所有。所以甄嬛私心里是不愿意将别的女人送到自己喜欢之人的怀里的。可叹落花有意而流水无情，即使浣碧最后成功嫁给了果郡王，也和果郡王是同床异梦，注定只能得到他的身而得不到他的心。